关老师的一个采访视频，然后说就是上天赋予了每个人唱歌的嗓子，然后我就想，那其实因为我很喜欢唱歌，然后我想那其实这是上天赋予给我们的，那我就要把这一块激活，然后我就开始练习，然后说我要参加这一次比赛。然后我觉得很多选手之间我们交流会在交流心得啊，会分享一些我们唱歌的一些经验或经历啊，我觉得我也会跟人家分享我自己的东西，这样子变成说一个很好的学习过程。这样子美声毕竟还是比较现在受众可能会比以前会少了一点，所以说我觉得这个平台会更好的是把这个华人唱声乐的这个东西给传播开去。